森林系菩萨杜母的千年灵验事迹。大家好，我是仁谦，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让我用各传佛教的师资经历、数百万字的翻译经验、10年来的教学经验，与你一起聊佛辩经。从今天的破题你就可以知道，我们今天要聊的角色是圣度母。请注意哦，我称之为圣度母，不是绿度母。我自己在2018年的时候，曾经在美国住一段时间，那时候我住在东边的纽泽西，然后参加了一些藏传佛教在当地的活动，刚好那个时候就经历了这个藏历的跨年。那我住的那个寺院吧，那个地方附近的主要的施主们都是华人。那大家都知道，跨年的时候华人最喜欢就是财神，所以呢，就在那一个地方呢，虽然是一个藏传佛教的寺院，但是为了服务这些施主们的需求，所以就举办了一个财神法会。我印象很深刻，这辈子第一次看到在藏传佛教仪式上呢，僧侣们呢把黄财神的这个神像请出来，这个是非常非常少见的。然后我就跟我一个朋友在那聊天，我就说我们好像不会求财神的，因为我们作为藏传佛教的工作者，我们有这个财务上的困境的时候，好像都从来没有求过财神。然后他也说，对啊，我们都没有求财神。然后我就说，我们到底是求谁呢？我就回想一下，那我们就异口同声说啊，我们不都求度母吗？就刚刚好那个时候，我就看到我的上师大宝坊，当时也在美东，他在另外一个寺院就在主持着是度母法会。度母哦，就可以说是藏人中的第一本尊。一般人说藏人他最认识的本尊呢，就是观世音菩萨跟度母。恰如在华人世界里面，观世音菩萨是最慈悲的女性一样。由于观音的形象其实在印度佛教中是男性，所以在印度佛教中的第一女性菩萨就是度母。为什么度母很重要？圣度母跟绿度母有什么关系？它的力量是什么呢？首先，度母应该很多人都知道，你可能都听过或者接触过，所以我就先从学术角度来开始今天的讨论。度母信仰来自什么地方呢？在现代学术界的研究，基本上有主流的5种说法，细节我就不说了。我个人认为啊，度母信仰最原始的是来自森林女神或者说森林菩萨的崇拜。那么具体有几个原因。首先，现在一般认为度母信仰最早出现的是在印度的古代摩羯陀国的东方，也就是现在的比哈尔邦这个地方的东方。而这个地方其实就是佛教的僧团、出家团体最早出现的地方。请注意，佛教中的各种菩萨，它的文化发展其实有它的背景可言，包括我们之前介绍过许多的菩萨，以及未来我们要介绍的许多菩萨，都有它的一个文化发展的特性。度母的文化特性是，它是来自森林，也就是出家人所住的地方。古代的出家人基本上都是住在森林里面，这些精舍也好，或者说在佛教称之为叫做阿兰若处，也就是佛陀要求出家人们要住着离都市跟村庄有一段的距离，住在森林里面。所以出家人大部分都是住在森林里面的。那么住在森林里面的这些僧侣们，他们最常遇到的困境是什么呢？基本上有2个，第一个就是他会遇到生物的毒，第二种是会遇到植物的毒。所以圣度母这样的一个菩萨，最早在历史上记载开始跟人类互动，是在龙树菩萨的故事中记载了他曾经去一个紫檀木的一个树林里面，然后这个树林里面这个紫檀木是有毒的，然后他向度母祈祷之后呢，把那个紫檀林所有毒性都解除了，有一个这样的故事记载。所以度母最早在佛教世界中出现的角色就是解毒的圣者。其实不是只有解毒哦，圣度母最早的形象我们一般都称之为叫做救8难，救你脱离8种苦难。而这8难是什么呢？就是尸难、象难、火难、蛇难、贼难、狱难、瀑难跟鬼难。除了狱难，也就是被抓到牢里面啦，或者说被国法惩罚之外，你会发现其他7种难都有一个共通点，就是它发生的地点就是森林。不论是狮子、大象、火、蟒蛇、盗贼，或者说瀑布，或者说有一些恶鬼，专门指的都是在森林里面才会发现的困难。其实度母的原型就是一个解除森林困难的一个森林女神、森林系菩萨，这样的一个脉络是很重要的，但是不是为人所广知。其实哦，像现在我们在大乘佛教中，我们会使用很多的咒语，比如说早期的原始佛教也好，甚至于现在可能的上座部佛教，就南传佛教也好，对于大乘佛教使用的许多咒语，它不一定是认同的。然而，在原始佛教中，现在学者公认有一个咒语是在原始佛教时代佛陀就认可并且可以使用的咒语。这个咒语呢，记载在《杂含经》的卷9第252经，叫防蛇咒。也就是在这个故事中记载，佛陀有一个弟子在森林里面被蛇攻击之后离世了。佛陀为了要保护他的弟子们未来在住在森林的时候不会受到蛇的侵袭，所以宣说了防蛇咒。所以出家人的生活方式，他就是住在森林里面，而在森林里面会遇到了各种困境，为了要解除这种困境而产生了包括咒信仰的这样子的一个文化氛围，其实在佛陀时代就存在了，而到了圣度母时代就继续承接下来。因此，森林女神的这个信仰渐渐被出家人所接受。当时的僧团，也就是出家人为核心的团体，其实对于这种信仰是抱持比较排斥的态度的。一般人世俗人所在意的各种需求，因为出家人没有那样的需求，所以他可能不会有那样的在意。然而，对于他所活在的森林里面实际会出现的困境或者说困难，透过某个信仰来解除，这样子的文化氛围是圣度母的信仰开始的滥觞。当然，度母信仰随着历史的发展，它从
从救难，也就是解除苦难，渐渐发展往满愿这个方向。圣杜姆的形象在印度发展的历史呢，基本上有以下的几个波段。首先呢，在5、6世纪的时候，就是印度的吉多王朝为主的时候，就已经可以看到圣杜姆的形象开始出现。传说在公元6世纪的时候，印度的知名论师陈那论师，他的弟子在印度东方说法的时候呢，大海里面出现一条大毒蛇，然后这个论师就向杜姆祈请，结果这个杜姆就让这个大蛇返回大海里面。这个记载呢，在藏传佛教许多文献中可以看到。从救难往满愿这个方向发展，重要的代表性人物是在公元7世纪的唯识思想体系的重要学者丹达拉狗密，或者称之为月观。月观是印度佛教史上一个重要的思想家，他成名的时候年纪非常轻，而且他不是一个出家人，他是一个一般人。他之所以叫月观的这个观狗密这个意思，指的是这个人呢一辈子都持守一种叫八关斋戒的戒律，所以被称之为观或者叫观居士。丹达拉狗密呢，除了他是一个佛教思想家之外，他是一个特别会写通俗文学，就是诗词跟戏剧的人。他本人就是一个杜姆信仰的狂热追随者，他写过了多罗百修法、圣母天母杜姆赞、圣母杜姆赞成就祈愿、圣母天母杜姆赞珍珠曼等等。而这一些通俗文学、通俗的赞文，对推广杜姆信仰起到关键作用。这个时候，杜姆的形象就从单纯出家人环境中的救难，开始转移到对一般人来说也有满愿的这样的形象。月观论师曾经说，杜姆对所有无私的祈请都会及时应现，而其他的祈请则可能要久一点。据说呢，公元7世纪的知名的佛教思想家吉天菩萨，他在登基之前，他就梦到文殊菩萨跟杜姆菩萨的提醒，最后他放弃王位，进入到森林出家。杜姆的信仰的盛行我们可以从玄奘的《大唐西域记》中就可以看到非常清楚的，包括当时印度的杜姆法会跟杜姆造像的记载。《大唐西域记》卷9说，满洲王铜佛像北2-3里，专精舍中有多罗菩萨像，多罗就是杜姆，其量既高，其灵甚察，每岁元日圣心供养，临近国王大臣豪族，摘妙香花，持宝翻盖，金石缔奏，丝竹相合，7日之中见思法会。就某一个砖的金色中有一个杜姆像，然后很高，然后非常灵验，大家都会在每一年的第1天举办7天的大法会。在《大唐西域记》卷8则说，中金舍佛立像高3丈，左多罗菩萨像，右观自在菩萨像，凡斯3像，于时铸成，威神肃然，明见远矣。所以你可以看到杜姆信仰它达成了2个重要的指标，首先出家人推崇它的这个解难的效果，再来是一般人也喜欢它有满愿的效果。除难跟满愿就构成了杜姆的2个信仰特色，也因此在当时你可以看到，在印度除了观自在菩萨，也就是观世音菩萨之外，杜姆看起来就是一个特别流行、特别盛行的一个信仰的菩萨。公元8到12世纪的这个帕拉王朝的时代呢，杜姆信仰就特别的流行，皇族甚至以杜姆作为他们的家神来供养。当时呢，杜姆的形象主要都是右手结许愿印，就是会满足他人许愿的手印，左手拿着睡莲乌巴拉。为什么拿着睡莲呢？这代表说这个杜姆的形象他不会分什么时候来帮助你，不论是在白天，或者说一般人在睡觉的晚上，他都无时无刻会立刻的帮助你。所以这就构成了杜姆信仰的第3个关键字，就是迅速。迅速、除难、满愿，就构成了杜姆信仰的3个特质。杜姆对当时人的意义来说，已经高到什么地步呢？根据记载，当时的2个王朝之间，也就是一位叫做哥文达3世的国王与帕拉王朝的战斗中，哥文达3世在赢了这个战场之后呢，他从帕拉王朝那边拿了一尊杜姆圣像，并且将这个事件印在铜板上，昭告四方。换句话说，夺取这个圣像对他来说，这代表的就是夺取了整个国家的胜利。对当时的人来说，杜姆的圣像就如同国家的玉玺一般，有这么强大的意义。那么到底杜姆是怎么样变成一个这么了不起的菩萨呢？他的修行历程是什么样子呢？在一般历史上，我们认为杜姆的发展有2个修行记载。第一个，他是观世音菩萨的化身，很多人都听过杜姆是观世音菩萨一滴眼泪变成的，这个是属于通俗版本的说法了。有根据的说法，我们可以看到，在《佛说大方广曼殊室利经》的观自在菩萨受敬品里面说，观自在菩萨摩诃萨顶礼尊如，入于普光明多罗三昧，以三昧力从其面轮右目瞳中放大光明，随光流出现妙女形，住于殊胜妙色三昧。所谓成就世出世间密言之要，能习众生种种苦恼，亦能喜悦一切众生，便入诸佛法界自性，犹如虚空平等住故。就观世音菩萨呢，进入了某种禅定状态，然后右眼放光，然后变出了这个杜姆。那这是属于观音化身的说法。另外一种传说的说法是发愿修行，就是杜姆过去是一个公主。在藏传佛教流传的这个一本叫做《杜姆源流》的历史记载说呢，很久很久以前，曾经有一位公主叫做般若月，然后这个般若月呢，她是一个女性，但她很希望能够修行，能够帮助众生。很多的出家人都说，你这么努力修行，那么身为女性其实很不太方便，你应该要发愿未来可以投胎为男性，这样你的修行会更方便。但是般若月说，我认为男跟女只不过是人的观念而已，这都是虚假的，这是世间人的判断而已。甚至他发下了一个大愿，就是说以男生的形态来修行的人很多，可是以女生的形态来修行的人很少，所以我愿意从现在直到我成佛为止，就直到很久很久以后，我都以女生的形态来帮助别人。所以般若月就是后来的杜姆，经过这么长时间的修行之后呢，就成为这个圣杜姆。这2种说法虽然有点不太一样可是这其实要解释一下
所谓的化身这个词的概念。在佛教的语言中所谓的化身并不是指说我作为一个人，然后变出另外一个人，就是叫化身。化身更常见的意思是什么？比如说像我是作为一个一般人，可是假如有一天观世音菩萨透过某种力量加持了我的心，让我的心中自然产生了某种跟观世音菩萨的某一种慈悲或某一种智慧一样的力量的时候，在佛教术语中我们就会称为我是观音的化身。这是佛教语言体系中会这么使用。所以历史现实应该是般若月公主先发愿修行，然后在努力修行的过程中，她的这个事迹受观世音菩萨看到，而观世音菩萨祝福她，让她的心中产生了一种更强大的力量。这个时候呢，就称之为度母。所以发愿修行跟观音化身这两个说法其实并不矛盾。如果你去看印度文化，你会发现许许多多的女性菩萨最后都被记载为观音化身。最典型的例子就是摩利支天，在很多文献中摩利支天本来只是个天女，到后来她被归类为观世音的化身，到后来她被推到一个很高的本尊的地位。但当她成为观音的化身的意思，并不是说她本来是个天女，突然变成观世音菩萨变现出来的，而是她一直都是一个天女，也就是她的种族是天人。但是观世音菩萨用她的心智力量祝福她，让她的内心也长出了某一种观世音的能量，因此我们称呼她叫做观音的化身。实际上观世音菩萨可能就是特别善于做这种家门的工作，因为你如果去看观世音菩萨的重要经典普门品里面就提到，观世音菩萨的特色是普门应化身，也就是他会去在不同的众生面前化身出不同的形象。一般来说，我们可能会理解观世音菩萨会变成不同的形象给不同人看，但其实它的原理比较像是观世音菩萨会找到那些不同的人所需要的形象，然后加持那个人，让那个人成为他的化身。所以某种程度来说呢，观世音菩萨可能就是最会拉下线的菩萨。当然，我们知道圣度母的信仰，其实在全世界目前最流行的就是藏传佛教，在藏地。圣度母的信仰进入藏地呢，基本上分成两个阶段。首先，在公元10世纪以前，也就是公元7世纪左右，当时尼泊尔的赤尊公主就据说曾经带着一尊旃檀木雕成的度母圣像进入藏地。到了公元641年的时候，据说当时的藏王松赞干布他派遣大臣陆东赞去入唐求亲的时候，就献上了6公斤的黄金造的这个圣度母像，然后最后才成功的迎娶了文成公主。那当然这是一个传说啦。不过那个传说最有趣的部分是什么呢？就是当文成公主和亲西藏，然后带着开元寺的释迦牟尼佛12岁等身像前往藏地，导致于开元寺只留下了莲花座。然后在留下莲花座的情形之下，当时的不论是国王也好或者说皇帝的这些大臣们也好，就困扰说我到底要怎么样把这个开元寺的佛像换一尊上去。既然释迦牟尼佛不在了，那换一尊新的佛像上去嘛。藏王所供养的这尊黄金度母像就开口说，我愿意坐在这个位置上替代释迦牟尼佛。这个是一个藏传佛教的传说。但是从历史来看藏传佛教供养圣度母的关键人物就是阿底峡尊者。阿底峡尊者对于藏人来说，大概的角色就有点像是中国的玄奘这样的角色，就是说他虽然不是一个最古老的人，他是一个后代的人，可是呢，他来到藏地之后呢，对藏传佛教进行了制度性的改造，然后这个改造直到现在都还存在。题外话，阿底峡尊者他不是藏人，他是现在的孟加拉人。阿底峡尊者本人就是度母的狂粉，据说他有一个度母像，然后这个度母会说话，他有重要的问题都会询问那个度母。他当初进入藏地的时候已经是60、70岁的高龄了，然后他就问那个度母说，藏传佛教现在好像很需要我的帮忙，藏地的国王们一直来邀请我进入藏地，我该不该去？然后这个度母就告诉他，如果你去的话，你可以对藏传佛教起到很大的意义跟帮助，但是你的寿命会减短。阿底峡尊者经过选择之后，接受了度母的建议，带着这个度母像还是进入了藏地。所以第一个，你看，因为他是一个出家人，所以他信仰度母是很可以理解的。但是他个人对于度母有这种更强烈的信仰，强烈到什么地步呢？他所开创的这个宗派中重视4个主要的本尊，作为我们密宗修行所供养所相应的本尊。那第一个是释迦牟尼佛，第二个是观世音菩萨。他认为这2个本尊是效益是什么呢？释迦牟尼佛是让我们培养信心，对佛法的信心；观世音菩萨是培养慈悲之心。第3个就是圣度母，第4个是不动明王。那他怎么说？他说圣度母是让我们事业顺利，而不动明王是让我们事业消除障碍，一个是增加顺缘，一个是消除逆缘的一个力量。所以在阿底峡尊者的推广之下，圣度母的信仰在藏区就极度的流行。你会发现圣度母信仰就经过了几个阶段，先是除难，接下来是满愿，接下来是迅速，接下来是事业。它经过了这4个阶段的发展，成为了藏传佛教最主流的本尊。在阿底峡尊者的提倡之下，大量的度母相关的文献就开始被翻译出来，包括龙树菩萨的度母修持法、阿底峡尊者的白度母修持法，以及日藏论师的21度母修持法等等，让度母信仰达到巅峰。这个地方我们就已经很具体的描述了度母的几种功德。如果你对度母有信仰的话呢，这个地方我可以跟你分享一个，就是我自己也会念诵，而且是度母很重要的一个祈祷文。据说呢，度母曾经向阿底峡尊者开口，说要求他在1天之内念10万次的度母很有名的一个赞叹文，叫度母21种礼赞文。那个有一点点长差不多夯不啷当算起来应该有600、700字吧。然后阿底峡尊者就说1天要念10万次，这个长就不可能了。然后度母就告诉他一个简单版本，他告诉他说这个简单版本呢就可以对应整个长版的，只要念这个简单版本就等于念度母所有的功德。我们都知道度母的咒语是什么，在藏文里面度母的咒语是 Om Dare Dudare Dure Swaha， 它是由5个部位构成的 Om Dare Dudare
杜雷刷哈。然后在这个简版的赞文中呢，杜母自己就解释了这5个字的意义。这个简版的赞文是 Om 敬礼大瑞素吉勇，都大瑞者除部位，都瑞能受诸圣意，具刷哈自我赞礼。什么意思呢？就是他针对后面那4个字进行解释。大瑞代表是快速、迅速，都大瑞代表的是除难，都瑞代表的是满愿，刷哈就是圆满的意思。所以大瑞、都大瑞、都瑞代表的就是迅速、除难、满愿。杜母自己把这个咒语的解释告诉阿底峡尊者，也就是在解释自己的心要。如果你很喜欢杜母，你想要向他祈祷的话，除了可以念他的咒语之外，你也可以念这个赞 Om 敬礼大瑞素吉勇，都大瑞者除部位，都人能受诸圣意，具说哈自我赞礼。这个赞文就是特别好。那么衍生出来就会有一个问题啊，就是我今天特别强调嘛，是圣杜母，我不称呼它为绿杜母。但你常常看到的杜母的形象是绿色的，这是为什么？首先你要知道，就是说佛菩萨们他们是没有颜色的。根据经典记载，他们都是金色或是肉色的。可是，在密宗里面呢，会把菩萨做成颜色，这个是为了让看的人一看就知道它对应的能力是什么。比如说，绿色代表的是事业，红色代表的是人际关系或者是慈悲，黄色代表的是稳定的心智状态或者是财富啊。从世俗角度来看，所以其实佛菩萨本身是没有颜色，但是为了让一般人便于理解，所以故意把它做成那样的颜色。因此，用绿度母去称呼它，其实不是那么精确。一般来说，我们都称之为叫圣度母。但是为了表现它是事业的这个特性，而事业的颜色在佛教是绿色，所以他把它做成绿色。实际上，度母本人它不是绿色的，它的是金色或者是肉色的形象。那在此之前，我曾经在 Instagram 上面收过一个人问我一个问题他去看了一个中医吧，然后那个中医就告诉他说绿度母不是菩萨，他因此就感到非常的困扰等等。我印象很深刻，他问我这个问题的时候，我就给他按了一个笑脸，结果他很认真的回我说，他觉得很困扰，因为他刚学藏传佛教等等。所以我觉得看完这支影片，你应该不需要怀疑度母是不是菩萨啦。你如果觉得怀疑这个问题的话呢，你可以去看我们刚才讲的《佛说大方广曼殊室利经》，或者是直接把这支影片贴给那个中医，或者是把那部经贴给他，那个完全就是他读太少书导致的。就如同观世音菩萨有他的集团，就是观世音菩萨加持了许多菩萨都成为观世音菩萨的化身之外，度母也有他的集团。一般来说，在我们刚刚前面提到龙树菩萨的故事中记载，度母在紫檀林出现的时候，他不是单独出现，他伴随着4个他的眷属出现，也就是度母去影响了4个其他的女性菩萨，然后这些女性菩萨都跟度母一起，以度母的这种迅速除难满愿的价值观来帮助众生。而这5位叫做度母5尊，是藏传佛教的重要系统本尊。在台湾，我有成立一个度母之家，在林森北路，而这个度母之家是一个24小时开放，唯一一个供养度母5尊的地方。有机会的话，你可以去看看。当然，这度母5尊中，其中有一尊非常重要，也就是我们下一集要介绍的本尊，也就是摩利支天。如果想跟我一起在21世纪学佛，欢迎下载我们的本师指南针 App， 里面有100堂佛学基础音频课程，各种课程和工具，还要加入Lord人前的 Line@ 关注我们的最新学习资讯哦。那我们下次见，拜拜。